中国电动车自燃火灾不断，比亚迪、长城的 4S 店陆续起火。5月22日凌晨，长城汽车新疆 4S 店起火，据目击者称，现场火势较大，玻璃都碎了，火灾持续将近3小时。有网友称，里面都是新能源车，电池也跟着起火。近日，天津一小区一辆哪吒新能源汽车突然自燃并伴随爆炸，监控视频中的画面显示，火势迅速蔓延，殃及周边多辆汽车，导致社会车辆也受到不同程度的损害。目击者称，该车正常停放未充电。哪吒汽车方面宣称，起火事件发生后，直到数据中断前，该车辆的多个系统的信号均为正常。广汽本田电动车在车棚突发自燃。5月21日，河南许昌车主对路媒表示：“车嘛，他自己着了。这个车是刚2年的车，给 4S 店打电话，4S 店就过来看了看，看了说等厂家的人，然后联系厂家的人，厂家人就是不来，也一直不配合，不给说法。而厂家则回应表示，现在俺厂家肯定是防备这个媒体的，如果记者在旁边，是肯定不方便出面。”5月21日。据微博网友发布视频显示，一辆比亚迪电动车品牌海鸥发生自燃，在路边冒出白烟，车主趴在地上试图在做着什么，着火原因未知。问界 M7 的自动泊车有多厉害？问界 M7 车主表示，这么大的一个车位，看见没有？这么大的车位自动泊车，我们就是从这个方向开始泊车的，它自动泊车。然后直接把墙给干这么大的一个豁子，看我们的车受损严重，我得看看这华为到底怎么给我们解决这个问题。自动泊车这怎么给我解决问题？给我们答复就是自动泊车需要人为干预，这个问题他们可能解决不了。这位车主吐槽说，这就是遥遥领先。国货垃圾呀，开了几天就是除了发动机不响，剩下哪儿都响啊，稀里哗啦呀。比亚迪漏电，我真的不敢开了。比亚迪车主在现场对 4S 店的工作人员讲述了自己被电的过程。4S 店的工作人员亲自测试确实漏电。比亚迪车主表示，上个周五我穿短裤，我的腿就这么放着，然后我一碰这个挡把，还有系安全带的时候被电了2下。然后触感是非常明显，就是麻了。然后这个地方我手放上来，它就噼里啪啦的响。现在它可能没有，看着视频。这是我腿上在放电，这个东西这地方有电是正常的，因为它可能要识别这个嘛。然后这不有个铁吗？插上来，我解开的时候有的时候手会碰到，啪一下，哎，有声音我都听到了。哎呦，是吧？能试出来，就跟扎一下似的，是吧？对，轻微的，然后有个东西挠你一下。对。试出来了没有？来了吧？就跟我一样的那个电流。比亚迪电动车屡屡发生漏电。视频显示，男司机坐在驾驶座上，慢慢将腿部靠近车身时，两者之间不断冒出微小的火花，还发出轻微的爆裂声。男司机还用电笔检测车身，发现多处金属部位漏电，包括安全带的卡扣以及换挡杆等。网友惊呼：“这车还能开吗？”也有网友嘲讽：“免费电疗，知足吧。”确实是露出了电光，比亚迪确实是国货之光，没毛病。比亚迪唐突然熄不了火，比亚迪车主表示，比亚迪关不了、停不了、熄不了火，按键没有反应。
那这辆小米苏7在高速服务区充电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一声爆炸声。我刚刚听到了一声类似爆炸的那个声响，所以砰一声是吧？对，还挺响。小米苏7车主表示，昨天晚上11点20分左右，在邹城服务区北京方向，用服务区的120千瓦直流充电桩充电，从90公里剩余续航充到400公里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一声类似于鞭炮爆炸的声音，然后充电桩就断开充电了，车辆显示异常。拔枪之后，车机屏幕上提示车辆的动力受限，然后这个快充口也是异常，再充电的话就充不进去了。另一位小米苏7车主开了293公里直接废了，他表示这是什么情况？提车1个星期，仅仅行驶了293公里的小米苏7，充电10分钟后出现电压故障，车辆无法正常开始使用。客服人员说可能是充电桩的原因。他在视频中说，找比如说找这个充电的官方的人去沟通也好，还是什么也好，可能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，对于您来讲呢，就是会很麻烦，且呢您也不是那么的了解这些事情，就是替您跟充电的就是这个官方去沟通这件事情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的话呢，就是我也看了一下，就是您那个车的保险是有这个就是充电意外险的。中国电动车安全事故及相关的维权事件层出不穷。一位来自广东佛山的小米车主近日爆料称，其驾驶的小米 SU7 2次在高速路上支架失灵，无法行驶。该车提车不到1个月。事发后，小米公司一直未发布车辆故障报告。据红星新闻5月21日报道，广东佛山的聂先生爆料称，3月28日，他购买了小米当日发布的电动汽车 SU7 Max 创始版，售价299900元，于4月10日提车，此后正常使用过几次支架功能。4月29日，聂先生在佛山高速上驾驶时，忽然出现支架失灵和紧急制动失效的状况，经线上客服咨询后，被告知是软件问题，并进行了远程检测。然而5月1日，聂先生在高速路驾驶途中再次遇到支架失灵，车载显示屏提示多项功能异常，并建议联系服务中心。但由于是假期，拖车耗时11小时，当晚21时，聂先生被告知这次是硬件问题，车辆需要修理。聂先生对故障原因感到困惑，因为2次相同的故障，但前后说法不一，并且这次故障也影响他和家人的假日出行。聂先生说，他从5月1日到5月10日一直与小米售后沟通车辆故障原因，耗费了很大的精力及时间成本，希望厂家正式道歉，并出具车辆故障报告。小米速7还在测试，难道我买的是测试车？我们希望把这批车很多车跑到15万、20万公里，这样的话呢，它的整个生命周期我就全部跑完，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这位博主表示，雷总这话意思是小米速7生命周期只有15至20万公里吗？难道现在花20多万买来的是测试资格，拿消费者当是车源，不把米粉当外人呢？如果你的电动车全设计生命周期还不到20万公里的话，你还会买电动车吗？这位博主分析表示，通过雷军短短的这几句话，我们可以看出2个重点。第一，小米速7在上市的时候没有完成20万公里的路测。第二，小米速7的设计生命周期不超过20万公里。这位博主补充说，我们大致知道燃油车车企设计一款车一般都是3-5年的时间，这个设计过程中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路试，比如高热、高盐、高寒这种3高测试，比如说在不同国家、不同状况下、不同的环境下的路试，跑个几十万上百万公里的路试都是燃油车企的基础。但是雷军的话让我们明白，这些新能源造车企业的新车连20万公里的路试都没有完成，但是这一点对于车主来说，它并不是一件好事。没有经过路试的车辆上市之后有什么故障，可能只有天知道。所以现在我们就能够理解，为什么小米速7在上市之后屡屡发生车辆故障了。有的小米速7还在排队，而有的速7已经报废。5月21日，又有一辆小米速7发生了碰撞事故，博主表示地点在山东潍坊，从现场视频来看，车辆已经面目皆非，达到了报废的程度。车辆右前轮在受到撞击之后又发生脱落，
有网友表示，这是全网碰撞最严重的小米4.7，估计翻了几个跟头，轮胎都撞没了。小米是我见过事故频率最多的了，上市几个月这么多事故。比亚迪能不能干点正事儿，把方向机问题解决一下？比亚迪车主非常气愤地说：“你们敢相信吗？我昨天在东四环，然后北向南方向，快到四元桥的时候，距离四元桥还有1公里，晚上11点左右，几乎都没有车。”车主解释说：“然后我从最左侧的第二车道，然后以100的速度，然后往前行驶，2个手扶着方向盘，然后直接就是感觉这个一下漂移到最左侧车道了，从左侧第2车道漂移到最左侧车道，你们敢想象吗？”就是这个方向盘，之前我说过的这个问题，压到这个车辙路，然后疯狂的他自己就变道了，自己就完成变道了。我当时还车上有乘客，咱们看看，现在就是他这个东西，车道辅助系统一点用都没有。这位司机表示：“我觉得比亚迪就是你弄什么云演 C 啊，弄各种的，这个听起来很高科技的这个东西，对实际这个驾驶有用吗？一点用都没有。你先好好把你的这个方向机做好。”比亚迪秦车无法快充，今天给车主省了2万块钱。比亚迪车主表示：“我这个车是快充电，充不了电，我就去 4S 店检查，给我检查了好几个小时，说是我这个电池包坏了，换这个电池包需要10多万，我觉得这个太贵了。然后过了几天，4S 店又给我打电话说这个电控高压，这个箱子里边的这个坏了，需要换一个新的，就是需要2万多块钱。”这位维修博主表示，这个情况就是个小问题，根本不需要像 4S 店说的花2万块钱换个总成，这个可以修。拆开控制机上盖，就是这个高压泄放模块烧坏了，把这个坏的泄放电路板拆掉，更换一个新模块，换一个板子就能修好的故障。4S 店说2万多换总成，4S 店维修可真挣钱。